咽喉痛、咳嗽有痰，吃什么药？徐大道，耳鼻咽喉头颈外科副主任医师。咽喉痛有痰，这个从临床表现上来看，应该说它是一个很明确的一个炎症反应。在这种情况是可以使用一些抗菌素。那么抗菌素呢，主要我们应用的就是头孢类的抗菌素或者是甲硝唑这两个联合使用是比较效果好的。同时我们还可以局部做这个雾化治疗。那么雾化治疗呢，我们如果说主要是咽喉部的疾病，也可以用我们传统的用清大和低米来做雾化。那么现在呢，我们一般都用的这个布地奈德做雾化治疗，局部进行治疗，同时还可以局部我们用物理的方法进行治疗，采取综合的方法，这样的话达到比较好的一个治疗效果。譬如说常用的药物，我刚才说了，这个抗菌素我们一般都是用的头孢类的抗菌素和甲硝唑。那么还有呢，就是说做雾化治疗的药物一般都是常用的就是清大和低米，或者是现在还常用的就是我们说布地奈德的雾化治疗。专家提示：一、咽喉痛有痰说明有炎症反应，使用头孢类抗生素和甲硝唑联合治疗。二、局部做雾化治疗，常用药物有庆大、低米和布地奈德。